特别喜欢，就是看到下班的时候觉得他们要开启的我这个要稳定，要稳定。最后的戏嘞，要散了，要散了，要散了。那我们现在有的选择说，再唱一首动人歌曲。所以呢，他突然想到一首歌，很适合送给现在的同学，而且这首歌呢，就我虽然是外文歌，可是非常常听到，就是我们在逛街啊，或者餐厅啊，或是在广播，而且都会听到这首歌，非常适合送给现在的同学。学长，我是学长，想到了唐毅，唐毅的唱功是非常好啊。知不知道？可是，假如果这首歌下去，相信你们都会喜欢，是不一定的东西。你看，你为什么不戴眼镜啊？我不知道。那如果不喝健康上不掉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帮你拍，帮你拍，帮你拍。这首也是新年出的给送给大家的歌曲，静默在心里。我也要唱。我努力呀，戏学长啊。